11月2日，有媒体晒出许嵩与一位女生牵手回家，两人多次开车外出，疑似恋情曝光，迅速引起网友关注。从媒体曝光的画面来看，许嵩身边的女生身材高挑，一双大长腿十分抢镜。虽然对方戴着口罩，但很快就有人指出，该女生疑似主持人粉喜。粉喜的身高和长相与许嵩旁边的女生非常相似，而且也是一头长发披肩。最重要的是，两人的身高差刚好能够对上。上个月，许嵩登上了《你好星期六》，粉喜曾在节目中说过，许嵩是他小时候的偶像，两人在舞台上有过不少互动，看上去十分般配。粉喜出道的时间并不长，去年5月参加了主播有心人，获得冠军。因为这次的比赛，粉喜被湖南台看中，签约到了旗下，并成为了《你好星期六》的主持人。粉喜长相漂亮，身高1.76米，不过他的年龄并没有公开，目测年龄是95后。如今许嵩被扒出与粉喜恋爱，难道两人是在节目中看对了眼吗？目前许嵩和粉喜都没有回应恋情，不管怎样，也祝福许嵩找到属于自己的另外一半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